了解了 collection 的两个子体系 list 和 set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学一个新的类 collections。你没有看错，不是 collection。那这也是一道常见的面试题，问 collection 和 collections 有什么区别？我们先来说 collection， 它是集合体系的最顶层，包含了集合体系的共性。它下面有一些子体系，我们学过两个，一个 list 有序，有整数索引，允许重复；另外一个 set 无序，并且不允许重复。那这就是 collection。 collections 它是一个工具类，看到工具类你就想到我们之前所学的 math。 工具类有两个特点，它不需要创建对象，也不能创建对象，所以它的构造是私有修饰的，连对象都没有，你怎么调用它的方法呀？所以它的方法全是 static 修饰的。那这就是工具类的特点。那你看这个工具类，它的名字叫 collections， 你觉得它里面都有什么样的方法呢？或者说这个工具它是用于服务哪个类的？不就是 collection 吗？所以 collections 它的方法就是用于操作 collection。那接下来我们就一起通过 API 文档学习这个类。搜索 collections， YouTube 包下，完全又在 collection 上进行操作或返回，全是静态的方法，直接使用类名就可以调用。我们挑选几个常见的来学习。首先来说 binary search， 二分查找。那这里有一些范型我们删掉。二分查找它也是查找，这个方法作用就是查找我们指定元素在指定列表的一个索引位置。那么一说返回值返回的是索引，两个参数，一个列表，一个我们想要查找的元素对象。这个类型你可以看成是 object。 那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二分查找。在以前我们要查一个列表中的元素位置，我们要写一个 for 循环，从索引0的位置开始找，找到最后，运气好了你第一个就碰上，运气不好你查到最后一个。那二分查找它是一个什么样的特点呢？它首先要有一个前提条件，你所给的这些数据啊，它是有顺序的。我举个例子，比如说1、2、3、4、5，那么这样的5个数据，它的查找是从中间开始查，它拿着中间的元素和我们比如说指定一个元素进行比较，他发现
5是大于3的，所以3以前的元素我都不看，直接删掉，我直接比3以后的元素，这是不是就大大的提高我们查找的效率啊？有一个类似的游戏，让我们猜一个什么金额，然后你会说啊，这个金额是多少？他会告诉你大了、小了，然后你再去猜，这总比从一块一块的往上猜要快吧？所以这个范围起到了一个很关键的作用，而且要求我们的数据是有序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参数不是 set 或者 collection。如果是 set， 它是无序的，不行。如果是 collection， 哎，那是不是就可以了呀？你不要光想着 list 是 collection 的子体系 ，set 不也是吗？所以如果你这写了个 collection， 它完全可以传递一个 set 进来，所以参数只能是 list。那我们就试一下吧。首先，我要创建一个列表对象，那里面我们存上 integer， 我要存整数，这样的话我们能够更好的进行查找。new array list， 要注意的是，我们的集合只能存对象，所以你不要在这儿给我写 int。接下来添加元素，那这里是 JDK 1.5 的特性，自动装箱会把我们添加的整数这个基本数据类型包装成我们的 integer 对象，所以就添加进去了。那接下来我就要进行查找了，我们调用方法 binary search， list 我再给个 k， 这时候我要查4，接下来我接收返回值一个索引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索引，返回的就是3，没问题吧？0、1、2、3。但是你注意，这个方法它是使用的2分查找法，所以元素要给有序的。好，这个方法不多说，我把它封装起来。接下来我们继续，有一个 copy 的方法，复制。那你要注意这个方法了。说到复制，我们学过文件的复制，要有数据源和目的地。那复制一个列表，它也是一样的，要有目的地，要有数据源。那这里我们称之为是原列表和目标列表，所以它的作用是把原列表中的数据覆盖到目标列表。什么叫覆盖呢？我们一起通过案例来看。list， 你注意啊，这里都是 list， 因为 set 是无序的。范型我给 string src， 那我给原列表添加几个元素 ，hello world， 还有
Java。接下来我要创建一个目标列表，这里我也加上注释。这是原列表，目标列表我也是 list new array list。那这个时候我进行复制，你注意啊，我们运行它就出错了。它这里的错误是不能塞进去，不能填充。你打开看这个方法，将所有元素从一个列表复制到另外一个列表，目标列表的长度至少必须等于原列表。你现在的原列表长度是3，目标列表长度是0，你一个元素都没有，所以它不让你去覆盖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你想进行这个复制，你的目标列表要有长度，可以没有任何的数据，我给空字符串，这是没问题的啊。这个时候我再运行，没错了，而且他说你必须大于等于它的长度，所以你的长度大一点没关系。那这个时候我给我们的目标列表全部存储上 Java， 一共4个，我进行复制，然后我输出目标列表，我运行，目标列表就变成 Hello World Java， 最后的 Java 是你之前添加进去的，没问题吧？所以这个方法一定要注意，目标列表的长度至少等于原列表的长度。这个方法也不多说，我进行封装。接下来继续，我们刚才看的是 copy 方法，下面还有一个 fill 方法。我们也把泛型删掉。fill 它的意思是填充2个参数，一个列表，一个对象。它的作用使用指定的对象填充指定列表的所有元素。也就是说，你这个列表可能有很多元素，元素都不一样，但是我使用了这个方法，你所有的元素全变成我指定的元素。那我们一起试一下这个方法。首先，我要有一个 list， 还是3个元素 ，Hello World， 还有 Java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输出 list Hello World Java， 没问题吧？接下来我就要进行填充 collections fill list 放到这儿，我给一个安卓，那你填充之后再次输出我们的列表，你会发现
全部覆盖成了安卓，没问题吧？和这个 copy 有一点像。copy 是把一个列表中的全部填充到另外一个列表，而我们这是把一个对象填充到我们指定的列表，所有元素全一样，它都干的是一个填充的事儿，只不过填充的元素不太一样。也不多说，封装起来。继续往下看，有个 reverse 的方法，反转。那你注意，这个方法它的参数也是 list。我直接把下面案例中的数据拷过来，1、2、3、4。那接下来我进行反转，反转完之后，我进行输出，运行，就变成了4、3、2、1，很简单，封装起来。再往下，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方法，这个方法叫做 shuffle， 就是傻否。shuffle 啊，傻不傻呀？有点傻。这个方法它不是反转，它是随机置换，还是这些元素我复制过来，然后我进行随机置换 shuffle。注意啊，它没有返回值啊。这个时候我们输出 list 2、1、3、4、3、1、4、2，它每次都不太一样，一个随机置换的方法。再往下 sort 是排序的意思，我们也看一眼，也要有一个集合，只不过这里我要把元素的顺序进行一个调整，变成了1、4、3、2。那这时候我们调用方法 sort， 把 list 传进来，那你再次输出，它就排好顺序了。所以这个方法是按照列表中元素的自然顺序进行排序。好，再往下，最后一个方法，这些我也进行封装。这个方法有3个参数，一个 list 外加2个索引，所以它是把列表中2个索引中的元素进行位置的互换。准备点数据，索引0是1，索引2是4。那这个时候我来进行互换，还是 collections list 0和1
那你输出就变成了4和1，没问题吧？有非常多的方法，都是在操作我们的元素，获取我们元素的一些信息。那这些操作的方法，你会发现它有一个共性，返回值全是 void。那这里我们也需要注意，以前我们在学字符串的时候，有一些方法它都会返回一个字符串，你要去琢磨它们的特点。当我们操作了一个对象，返回的是 void， 那说明这个对象本身发生了变化。你操作了一个对象，它返回了一个新的对象，那一般情况下，这个对象本身不会变化。当然，有一个特殊的类 string buffer， 它的 append 方法没有遵循这样的一个特点，但大部分的一些类的一些方法都是这样特点。所以你看到 void， 你就知道这个对象变了，有对象有具体的返回值，那说明你传的这个参数没有发生变化。那关于这个类 collections， 一个用于操作 collection 的工具类，我们在这儿先停一下。